大家好，这里是龙门石窟。不过呢，今天我们先不讲我身后的这个大佛，大家可以跟随镜头再看我身后那边伊河的方向，那里呢曾经孙坚和吕布在那个打过一仗。我们今天就讲一下这场战争。那是公元189年，董卓进京，废立皇帝。当年12月，不服董卓的12路诸侯起兵反董。第二年正月，他们便杀到了洛阳附近。其中孙坚就驻扎在距离龙门石窟只有20里的伊川，曹操和7、8路诸侯驻扎在东北方向的酸枣，距离洛阳大概300里。袁绍呢，则驻扎在孟津一带，与洛阳城隔黄河相望。等于孙坚、曹操、袁绍从3个方向把洛阳围了起来。董卓听说12路大军来了，吓得是连夜迁都到了长安，并把洛阳城焚毁殆尽。这就有了《三国演义》里的那一幕，曹操让大家一起追击董卓，但所有人都无动于衷，于是曹操只好亲自率领5000人追了上来。但刚跑到城高，也就是现在的虎牢关的时候，距离洛阳还有100多里，就遇到了董卓的手下大将徐荣，俩人一同互砍呀，曹军大败，曹操还被刘建射中了，所骑的战马也受了伤。危急时刻呢，曹洪赶紧把自己的战马让给了曹操，并且说道，天下可以没有曹洪，不能没有明公啊。曹操这才逃得了一命。其他诸侯见曹操都被打败了，更加不愿进军，甚至还自相残杀了起来。董卓一看呀，什么狗屁10路诸侯呀，不过是一盘散沙而已，于是他开始派兵四处反击。刚刚打败曹操的徐荣就跑到了那边的伊川去偷袭孙坚。孙坚也是大意啊，竟然被围了起来，双方血战了几个小时，孙坚仅仅带着10几名骑兵逃出了重围。但在逃跑的过程中呀，孙坚平时戴的一条红色头巾格外显眼，老是被徐荣准确定位，于是孙坚就把头巾脱了下来，戴在了亲信祖茂的头上，自己则从小路呢一股脑跑了80多里，逃到了伊川东边的汝州，当时叫做杨人城。这一下祖茂可就惨了，没过一会儿骑兵就围了上来。就在这危急时刻，祖茂心生一计，跳下马来，把红色头巾绑在了一根柱子上，自己则跑到了草丛中躲了起来。敌军走近一看，原来是一根柱子，以为祖茂已经跑远，这才撤兵而去。三国演义中说，祖茂埋伏起来准备偷袭追兵华雄，但却被华雄反杀，这个是假的。过了几个月呢，董卓又派大将胡真和吕布率军5000去揍孙坚，但是胡真和吕布不知道为啥有很大的矛盾。当胡真、吕布带领大军距离杨人城还有几十里的时候，天已经黑了，士兵们也疲惫不堪。胡真本来准备休息，第二天一早再去攻城，但是吕布呀却很缺德的忽悠胡真说，杨人城的守军听说您过来都已经被吓跑了，所以咱得赶紧去追呀。胡真一听呢，竟然相信了，带着军队就冲了过去。但是到了杨人城才发现孙坚根本没有跑，这时董军士兵一个个饥饿疲惫，士气低落，便脱下了铠甲准备休息。但是吕布这个缺德货又派手下出来大声喊道，城中贼兵杀出来了，大家赶紧跑呀。董军一听，纷纷丢掉武器，夹起尾巴就开始往回狂奔。但是狂奔了10几里，大家才发现后面连个毛都没有，于是胡真又带着大军回去了，准备捡回铠甲和武器，明日再战。但就在胡真率军累死累活再一次到达杨人城时，孙坚终于率军杀了出来。胡真又赶紧夹起尾巴往回狂奔，孙坚连追几十里，并斩杀了胡真的手下大将华雄。没错，就是三国演义里关二爷温酒斩的那个华雄。孙坚乘胜出击，一直杀到了龙门石窟东边的大谷关，董卓亲自率军来战，但被孙坚打得大败而逃。董卓又派吕布呢在龙门石窟附近抵挡孙坚，但又被孙坚打得大败亏输。就这样，孙坚直接打入了洛阳城，并在洛阳城南的一口井里发现了传国玉玺。这个桥段大家在《三国演义》里肯定已经看过了，我们就不再多讲了。我会在洛阳至少待1个月的时间，大家还想看什么风景，听什么故事，可以打在评论区。关注梁山威武，陪你看960万山河，带你听5000年威名。